美国参议员、国家安全顾问苏利文二号在智库演讲时表示，如果大陆突破了第一岛链，成功入侵台湾，将直接威胁美国领土还有人民。大陆国防部则反呛美国对台新一轮的军售，要求美方停止插手台湾问题，停止加剧台海紧张的局势。美国国家安全顾问苏利文出席智库演讲，再度提及台海问题。他说，台湾是对抗大陆共产势力扩张的第一线，一旦大陆突破第一岛链，将直接威胁美国。Taiwan is home to 92% of the most advanced semiconductor production in the world.如果台湾生产的晶片落入大陆手中，不但可能让全球经济损失超过台币77兆，还会影响美国武器生产。苏利文提出，应该确保台湾有自我防卫能力。美国和全球盟友也要对大陆表明，一旦侵略台湾，将面临经济、金融、贸易和能源制裁。最近举行的 G20 外长会上，中美对乌克兰问题产生歧见。大陆外交部发言人指控美国向乌克兰输送致命武器，不但推高。该不会，这也要吧？嘿嘿，没错，我全都要。出口限制也让大陆强烈不满。这是美国捏造借口、不择手段打压中国企业的又一个例证。中方对此强烈不满，坚决反对。美国批准新一轮对台军售案，大陆国防部表示坚决反对，并要求美方停止加剧台海局势紧张。而美日印澳外长三号举行四方安全对话，针对俄乌战争强调动用核武绝对无法被接受。记者综合报道。